男孩子在别人家要保护好自己。放心，我没有骗你，我还有7天才满22周岁。那这样吧，7天之后你生日当天，我们就去把证领了。啊？聘礼什么的呢，我也不需要，我不差那点钱。但你需要什么嫁妆的话，直接列给我。 请你不要再搞半夜偷袭，金小姐。小屁孩，提醒一下，还有5天，别逃跑哦。知道了。晚安。 裘金总，把这个钱。后天上午10点，我结婚，把时间给我空出来。上午的会就开到这儿。 等一下，好了，我们这样吧，快点。不好意思，结婚证件照不能用这样的动作。哦，那我们这样。不好意思，这个动作也不行。好，就这样，再靠近一点啊。 丘比，这么严重？你等我40分钟，我就半小时不在，你们怎么什么事儿都干不了？等着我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有点急事儿，得赶紧去公司。要不要先把你送到学校？不用了，你快去忙吧，你有事的话。真的不用。我又不是小学生。行吧，大学生，我先走了啊。
觉不觉得我们现在这个阶段还是隐婚比较好？毕竟你还是个学生。随便吧。行，那我先回公司了。那下周各组把方案交给我，散会。好，这个方案最后再做修改。好，回头我跟你对一下。好，行。婚姐怎么样？顾同学不吵不闹的，选对了。好眼光啊！对了，那个金总在办公室等你呢，说要跟你聊一下开发案。让他等着吧，我有东西要去买。哎，你买什么我买不就得了吗？你干嘛自己去啊？这东西我得自己挑。懂。奇怪，怎么家里会没有冰箱？等我下班回来，一起吃饭。我等你。金副总等了我一天啊。蓉蓉，听说你脚崴了，我给你带了一些药，你可以备在办公室。听说，我一星期前崴个脚，金副总都能知道啊。也是，在你母亲嫁进金家来之前，老金头随便咳嗽一声，他都能赶过来嘘寒问暖。蓉蓉，我没有别的意思。关于这次新城区的开发案，我还有一些资料需要补充。金副总，公司业务，没必要私下谈。我只是想跟你一起完成好这个案子。老金头打的什么主意我太知道了，无非是想让我有点竞争压力嘛，可以理解。毕竟以我狭窄的心胸，确实不愿意把自己家的钱分给曾经的同学。丘比，5分钟后开会。我只是想跟你一起做好这个案子。我向来是公事公办的，难得老金头给你机会，看谁能笑到最后。啊，我还在加班，晚点再说啊。那你大概什么时候？你醒啦？你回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公司临时加班，你在等我？我没有，我在写作业。哇塞，都是你做的？哇塞，我家连厨房都没有，你还能做一桌菜？你要是饿了，就自己热来吃，我先回房间了。你等一下。我有个东西给你看看。来，我以前呢一
个人自己生活惯了，也不知道两个人一起生活要准备些什么，就先把我们的牙刷、杯子、牙膏都换成了一套的，我挑很久的。还有啊，哎，毛巾也是青绿色，这个颜色是我的，这个蓝色的是你的，你要是喜欢这个颜色给你也可以。这些都是你亲自挑的？对啊，我们一起结婚的东西当然得我自己挑了，喜欢吗？还有呢，上次这个马克杯是你买给我的吧？我给你也买了一只，一对的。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还有一件事要做。过来，在这儿等我啊。的每一天里，你都能过得开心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，祝你生日快，快快快，快点许愿，许愿，许愿，快点许愿啊！快点，过了12点可就不灵了，赶紧许愿！快点，你在等什么？怎么不许愿？你快点许愿！